台中代理处理医疗废弃物的汉记工程公司受真侪个违规的记录。不过，即阵汉记是按算要申请延长处理废弃物的许可。当地民众今仔日就去环保局抗议，要求环保局按严格审查。反对产权许可证，汉旗滚出大理区。 滚出大理区！民众按环保团体提标语，伫环保局头前大声抗议。伫台中市大理区经营20多年，专门处理医疗废弃物的汉记工程公司的废弃物清除处理许可，将近伫2025年底到期。民众指控业者连续3年超销废弃物，环保局敢若罚16万，要求袂当阁放目。 爱来地方开说明会，已经有答应说要迁厂，但是他一直都没有迁走的这一个，然后跟他之前已经有被裁罚过36次，但是一直都没有更积极的行为。他这个不当立德，环保局居然没有依照空污法第86条去加重他的罚锾，就说我们就是依照这个裁罚基准，所以我罚16万。 这我们觉得非常的夸张。民众拢真愤慨，环保局出面回应讲，一般废弃物清除处理许可点延是5年，不过2023年的时阵有甲标准加严，搁予伊点延1年半尔，过去3年彻查87届，发现业者违反空污甲废清法10届，裁罚320多万，绝对无甲放目。我们是严格管理，所以我们大概创下国内首例哈，我们核准期展延期只有1.5年，那这一次再审。 可能会再更短，好，会再更短。那第二个加的条件也会更多，就依法办理啊。那这个我还款的那个我们不做回应啊。环保局讲，目前业者申请点延已经通过初审，要召开说明会无法律的依据。后续会请5位专家学者严格审查，积极和民众沟通说明。业者强调讲，尊重地方的意见。 目前已经有咧另外找新厂区，有计2、3年来迁徙的计划无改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